Hello， 大家好，我是不随着股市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你们最近都好吗？有没有持续的在学习投资理财呢？你知道有一家券商，使用它，你就可以投资几乎全世界的股票，包含美股、日股、欧股或者是澳洲的股票哦。像是我之前在影片当中有介绍过全球最热门的10大规模 ETF， 或者是呢之前很夯的加密货币 ETF， 这家券商都可以买得到。并且如果你是投资美债 ETF 的话，只要你符合退税的资格，这家券商也会帮你自动退税哦。那这家券商就是盈透证券，那台湾人呢喜欢把它简称为 IB， 那全球的华人呢更喜欢把它简称为 IBKR。那这影片我就要跟大家分享如何进行 IB 的开户以及入金。现在 IB 盈透证券的开户优惠里最高可以赠送$1000的股票哦。那盈透证券的全名是 Interactive Brokers， 那它是由美国人 Thomas Peter Fee 于1978年创立的网络券商，一直到现在为止呢，他还是担任这家公司的董事长。那盈透证券呢，它是有在美国纳斯达克交易所上市的，它的股票代号是 IBKR。那它目前的股票市值到底是多大呢？那以当下来看的话，它约是我们台湾的前3大金控股富邦金、国泰金跟中信金这3家金控股的市值总和哦。同时盈透证券也是美国500大企业之一，并且呢，它在2025年被富比士商业周刊评比为2025年的最佳互联网券商哦。那盈透证券的用户可以用高达28种的国家货币去进行注资还有交易，它现在呢可以交易全球超过160个国家市场的股票、债券、期权、期货、外汇还有基金等等，那也包含我刚刚前面所讲到的，它可以去交易加密货币，甚至是一些反向型的 ETF， 像是 SPXU。这档 ETF 的话呢，它是每日3倍反向标普500 ETF， 也就是说，如果标普500在一天当中呢涨了 1%， 那这档 ETF 就会跌 3%。那另外呢，我们也可以使用这家券商去购买一些杠杆型的 ETF， 像是 SPXL。那 SPXL 就是每日3倍做多标普500的 ETF， 就是标普500如果一天涨 1%， 那这档 ETF 就会涨 3%。所以呢，它的商品可以说是非常的全面。那我们刚刚所介绍的加密货币 ETF、反向型的 ETF 或者是杠杆型的 ETF， 我们的台湾的副委托通常都不提供购买这些商品哦。那盈透证券的更多的介绍呢，我会将它的官网连结放在下方的置顶留言栏，大家可以自己前去观看哦。好，那如果你现在已经了解了盈透证券，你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进行开户了，你可以直接跳到下面这个时间段。那如果呢你已经开户完成，你想要入金的话呢，可以直接跳到另外一个时间段哦。好，那如果你还不太了解盈透证券，你还在参考的话呢，那我接下来跟大家分享它的优点、安全性以及缺点。首先呢，盈透证券的优点就是它可以进行全球化的投资，它可以投资几乎全球的交易商品。我们刚才已经有介绍过了，它可以投资超过160个国家地区的商品。那 Kevin 从2016年呢开始投资至今，几乎没有看到任何一家美股券商，包含像是 Fortune、TD Ameritrade、嘉信证券、老虎证券，他们可以提供像盈透证券这样这么多样化的投资商品哦。好，那第二个优点就是盈透证券它的闲置资金目前有高达 3.83% 的一个利率。那这个利率的话呢，它是混合利率哦，像是嘉信证券、第一证券或者是老虎证券，他们的闲置资金的利率都没有盈透证券这么高哦。但是呢，盈透证券这闲置资金的利率呢是混合利率，所以呢，它获得的方式的话呢是有一些计算的方式。好，那至于要如何获得呢，我会将它的攻略放在下方的资讯栏当中，大家如果有兴趣的话呢，可以自行观看哦。那另外一个优点就是它每周有5天可以进行几乎全天候的交易，去交易美股或者是美股 ETF。如果你是美股一般的正常的交易时间，在台湾来讲的话呢，就是晚上的9点半到凌晨的4点，这是美国的夏令的交易时间。那如果是冬令的交易时间呢，就是晚上的10点半到凌晨的5点。那这是冬令的交易时间，那就是我们一般的交易时间只有这个时间段。但是盈透证券呢，它现在有开启隔夜交易，也就是说呢，它可以在每天早上，在台湾的早上的8点到下午的3点50分都可以再继续进行交易哦。那它交易的股票呢类型呢是高达了1万多种，如果是嘉信证券的话呢，它只有800多种的股票以及 ETF 哦。所以如果大家很担心那种川普他忽然间又发了一个新的推文，或者是联准会呢他公布了新的消息，然后你听到这些消息之后呢，马上想要进行一些调整的话呢，那盈透证券就是非常的不错，因为它有这个隔夜交易，就可以让你比大家比一般人更快的去进行交易。不过也要有注意的事项就是，你在隔夜交易时段去进行交易的话呢，它的交易量是比较小的，所以呢它的一个价格的波动性也会非常的大哦。好，那盈透证券呢，它还有一个优惠就是呢，它现在每个月出金呢第一次是免费的。那如果像是其他的券商，像是嘉信证券或者是第一证券，它每个月出金的话呢，大概平均要15到25块美金哦。
那这个手续费只是券商里面领钱出来的时候呢，券商会收的钱哦。所以如果你的资金之后经过中转行，然后到台湾的话呢，临柜又要收取一些手续费，这些费用它是没有计算在内的哦。那另外一个优点就是，如果你有融资需求的话呢，银透证券也有提供业内数一数二非常划算的融资利率。像我们刚刚所提到的嘉信证券跟第一证券，他们的融资利率都非常的高昂。我们来看第一张图哦，如果你是使用嘉信证券，然后你是小资主，你的资金比较少，那你的融资利率呢就是 12%。那如果你是使用第一证券First Trade 的话呢，你也是小资主，那你的融资利率也是 12% 多哦。但是如果你是使用银透证券的话，你的融资利率只有 5.8% 左右。所以你可以发现到银透证券相对于其他的券商来看，它的融资利率真的是蛮低的。那你这边有发现到银透证券呢，它除了有 IBKR Pro 的利率，还有一个叫做 IBKR Little 的利率。那 IBKR Little 是只有美国人可以申请的它是一个免佣金的一个账户所以说呢 IBKR Little 的账户呢，我们就不用去看它好，那如果你想要了解更多更全面的银透证券的平台的下单以及操作教学的话，可以看我这一篇文章。那这篇文章我主要是介绍 IB 银透证券的开户以及入金教学。不过呢，你往下滑的话呢，你可以看到这个懒人包。那这懒人包的话呢，有综合我非常多的银透证券的教学文章包含像是开户的教学以及入金的教学，还有如果你之后想要出金，你要怎么操作，我这边也有写。还有如果你想要从其他的券商转入银透证券，或者是你想要从银透证券转到其他的券商，也有转仓的教学。还有呢，你可以交易的商品有哪一些，以及它的下单的教学。还有交易的手续费是多少，要怎么样去进行计算，我这边也有一个教学。那接下来的话呢，是银透证券的客服。那银透证券的客服有非常多种，那到底要怎么操作呢？我这边也有进行教学的文章。那活存利息要怎么获得呢？像是我们刚刚所讲到的 3.83% 的利息要怎么拿到，我这边也有心得分享以及教学。那预扣税，也就是银透证券呢，它的美债 ETF 在每年的2到3月的时候呢，会进行退税。那要如何查询，以及你有没有真正领到退税，我这边也有教学哦。然后呢，最后的话呢，下面这边有一个中文非官方交流区就是我有创办一个 IB 银透证券的中文交流区不过呢，这是非官方的就是有 Kevin 跟我的 Kevin 投资成长团队一起去经营这个社团。然后呢，我们会在那边呢回答大家的问题，那大家也可以在那边进行发问哦。所以这篇文章呢，我是综合非常多我自己使用银透证券的一个新的，我发现大家比较常问的问题，我都有把它制作成一些文章的教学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可以点击这篇文章自己来看哦。那如果你加入我们的 IB 银透证券的中文交流区，那你可以在里面进行发问，或者是进行一些讨论。你可以看到我下面这边有些匿名成员呢，他们会发问说IB 银透证券它获利超过900万要不要报税呢？我相信这是大家非常多的问题。那我们这边的社团就有非常多的人会在下方留言跟大家分享他们的一个看法跟他们的经验。那我会在社团当中呢分享一些优惠方案，好像是呢我们要如何入金到银透证券会比较便宜，好像是我这边有分享像是将来银行或者是 Line Bank 呢，它现在入金的话呢是非常的便宜这些最新的资讯呢，我们都会在社团当中跟大家分享。那如果你有兴趣的话呢，可以加入社团哦。好，那接下来是银透证券的安全性。那银透证券呢有3大安全第一大安全就是呢，它因为有在美股上市，所以呢它有受到美国证券交易委员会 SEC 的监管这个机构的监管呢，可以确保银透证券它的财务是透明的，并且呢能够对违法的行为呢去做出它的吊销执照以及刑事诉讼那这种高压的监管就会使得这些金融机构呢，它去加强它的内部的控制，降低诈欺以及违规事情的发生率所以有许多国际的投资人呢，将 SEC的监管视为投资安全的重要指标。好，这是第一个安全机构。那再来，银透证券也是美国金融业监管局 FINRA 跟美国证券者保护公司 SIPC 的成员，也就代表说呢，银透证券呢，它同时受到这2个机构的监管以及保障。那附带一提的就是，银透证券它也是我们台湾永丰金证券的合作券商。永丰金证券呢，它在2023年官宣与全球最大的数位化券商银透证券去进行合作，也就表示说如果我们在台湾是使用永丰金证券去进行副委托的话呢，那可能就是我们下单给永丰金，那永丰金呢就将我们的订单呢交给银透证券去成交好，那银透证券的开户门槛的话呢，银透证券它目前开户的话呢，只要你18岁就可以开户，但是你只能开现金账户。如果你想要开保证金账户，你就要来到21岁才可以开保证金账户然后呢，你也可以开联名账户像是我的社团当中呢，有非常多的人在那边问我们夫妻可不可以一起开联名账户？答案是可以。那么爸爸妈妈可不可以跟小孩一起开联名账户？答案也是可以，但是前提就是你的小孩他的年龄要超过18岁。好，那银透证券的缺点就是呢，它的交易手续费因为它是有收交易手续费的。它的交易手续费呢，主要分为2个方式进行收费，一个叫做阶梯式，一个叫做固定式。
然后呢，这2个收费方式呢，他们都有最高交易手续费跟最低交易手续费。然后呢，我们台湾人能开的是 IBKR Pro 账户，那它的一个阶梯式的最低佣金就是0.35美金每一笔。那如果你是使用固定式的话呢，那你的最低佣金就是1美元每一笔。那看到这边呢，网络上就有很多的人就这样说，银透证券啊，它的最低交易佣金啊是0.35块或者是1块钱，对小资主真的是非常的不方便。那这边的话呢，我要跟大家讲的就是它这个叫做资讯不对等所造成的问题。这些人呢，他们并不了解银透证券它的收费方式因为银透证券呢，在他们的官方公告当中就有提到，它的最高交易佣金是交易价值的1%，然后呢，跟最低交易佣金如果有冲突的时候呢，它会取最低的。所以如果你现在呢，在银透证券买了一股10块钱的股票，请问你的交易佣金是多少？答案不是0.35块，也不是1块钱，就是0.1块。因为10块钱的股票，它的最高交易佣金呢是1%，也就是0.1块。那它的最低交易佣金是0.35或者是1块，都不用去理它，因为最高交易佣金跟最低交易佣金，它就是取最低的所以这样看来，银透证券它的交易手续费，并不像是一些网络上的人说银透证券就是非常不友善小资主。好，那接下来我们来介绍银透证券的开户优惠礼。好，那这个是一个推荐朋友的方案。你要开 IB 银透证券的账户的时候呢，你要准备4个东西。第一个东西的话呢，就是身份证明文件，好像是你的护照或者是你的身份证。那第2个东西就是地址证明文件，好像是你的驾照、身份证或者是银行的对账单。但是如果你是使用银行的对账单或者是水费账单的话，这2种账单要在3个月以内，而且呢，它上面要同时存在你的姓名跟你的地址那第3个要准备的东西就是手机。那手机的话呢，就是以后我们要收取验证码，因为我们要登录 IB 银透证券，都会寄送验证码到手机当中，所以呢，这个手机呢，就是我们要去接受验证码用的。那第4个东西就是 email。那银透证券呢，之后要跟我们联系呢，主要都是透过 email 或者是在券商的后台当中呢，会私讯给我们那如果你是台湾人的话呢，那你要如何开户呢？非常的简单，你只要准备国民身份证就好了。我们台湾的国民身份证可以当做身份证明文件跟地址证明文件那我们要如何获得 IB 的开户优惠礼呢？那这个 IB 开户优惠呢，是由现有的 IB 用户，也就是推荐人呢，他提供他自己的 IB 的推荐朋友连结。然后呢，这个时候呢，新用户呢就是被推荐人，他再透过这个连结呢去开户，这样子新用户呢他就可以参加这个开户优惠礼的活动那这个新用户呢，他只要每存入100块钱的美金或者是股票，他就能获得1美金的 IBKR 的股票回馈，也就是相当于是1%的回馈。那每位用户最高可获得1000美元的 IBKR 的股票回馈那这个推荐连结呢，只要新用户符合一些开户的条件，那旧用户呢，他是可以拿到一些佣金的。那有一个重要事项一定要跟大家声明，就是如果你使用的推荐连结的这一位用户，他只有开户，但是他并没有入金或者是在银透证券里面进行交易的话，这个时候呢，你使用他的推荐连结去开户的话呢，你是无法获得推荐股票那 K 朋友确保我们的 IB 开户的推荐朋友连结是我们团队一直有在银透证券去进行交易，你可以安心的使用好，接下来我们来进行 IB 银透证券的开户教学。那首先的话呢，请你点击我下方置顶留言栏的推荐朋友连结。那总共有2个连结，一个是主要连结，一个是备用连结。然后请大家点击的时候呢，一定要来到这一个画面才代表有套用成功那进入这个画面的话呢，你首先会看到左上角会有银透证券它的一个官方 logo， 然后下面会有一串的英文字句。然后下面这一串英文字句就是你的朋友认为你对这个券商有兴趣，你只要在今天以内呢开启账户，你就有可能赚到最高1000美金的 IBKR 的股票。好，那这些规则的话呢，我前面就已经有介绍过了。那如果你想要详细的了解的话，你可以看到下面有蓝色的英文字，你只要把它点击进去，你就可以看到它详细的合约咯。好，那这边我们就点击 Open Account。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到这个画面，我们点击繁体中文之后，后面我们输入的资料就可以使用繁体中文进行输入。那我们将我们的电子邮件、用户名称还有密码，我们也把它依序输入上来。那这边的用户名称其实就是我们的账号的意思。那我们这期影片的话呢，就主要是以台湾人的身份来进行一个教学，所以下面这边的国家地区我们就选择台湾。然后如果你在开户的过程当中呢，你忽然间网络断线，或者是你想要去做其他的事情，结果你把画面关掉了，也不用担心你只要之后呢再进来这个画面，那你只要点击左下方这边，你就可以接续开户。好，接下来这边的话呢，我们就点击开设账户。我们点击开设账户之后呢，我们就来到这个画面。那这画面就是要我们去验证我们的 email， 所以我们这边的话呢，就点击确认。
好，点击确认之后呢，我们来到我们的 email 信箱，你就会看到这一封电子邮件。然后我们点击中间的确认电子邮件，我们点击下去之后呢，我们的邮箱就确认成功咯。好，接下来我们就回到我们一开始的开户的画面。那我们可以看到这边，我们可以选择账户的类型，我们可以选择个人账户、联名账户或者是退休账户。如果你只是一个人的话呢，你就可以直接选择个人账户。那如果你是想要2个人一起开户，然后呢管理同一个账户的话呢，你就可以选择联名账户。联名账户常常就是一些夫妻或者是父母或者是爸爸带的小孩或者是妈妈带的小孩一起开户都会选择联名账户。好，那接下来我们这部影片呢主要是介绍个人账户，那我们就点击个人账户。那联名账户其实跟个人账户的申请流程是差不多的，只不过呢你就是要多填写一个人的资料。好，那我们点击之后呢，我们往下滑，这边有个输入语言。好，那这输入语言的地方的话，我们就点击繁体中文。好，这样我们后面的资料就可以使用繁体中文去进行输入。然后我们再点击开始申请。好，那我们就来到基本讯息的这个页面。那基本讯息的这个页面呢，我们就将我们的姓名给它填上来。那我这边的范例的话呢，是以黄晓明来当做范例。那姓的话呢就是黄，那名的话呢就是小明。那称呼的话呢，当然就是如果你是男的，你就是写男士；那如果你是女生的话，你就写女士。那 last name 的话呢，就是写黄晓明的黄。那如果是 first name 的话呢，你就填写小明。那你的 middle name 的话呢，我们台湾人是没有 middle name 的，所以你这边的话呢，你就可以写空格。那这边一定要提醒大家的就是，你的英文名字要跟你的银行的外币账户的名字要一样哦。因为如果你的名字不一样的话，之后呢，你要从你的外币账户汇款到你的这个银投证券的账户当中，就会被拒绝。因为银投证券只接受同一个持有人进行出入金哦，所以你的这个英文名字一定要跟你的外币账户要是相同的哦。那你也不用太担心，因为如果你这边英文名字是跟你的外币账户不一样，或者说你现在还没有外币账户，那也不用担心，你现在填写之后呢，你想要进行修改，也可以在银投证券的后台就可以进行修改咯。好，接下来的话呢，这边是要我们填下我们的地址。那我们这边地址，因为我们的地址证明文件的话呢，我比较建议大家是使用身份证嘛，因为台湾人使用身份证是最方便的。所以你这边的地址的话呢，就填写你身份证后面的户籍地址。但是如果你之后的地址证明文件是想要使用银行对账单，或者是像是水电账单这些地方，如果跟你的户籍地址不一样，那也没有关系，你就填写你这些对账单上面的地址在这边就可以了。因为这边的地址就是要跟你之后的地址证明文件要是一样的。好，那我这边填写的范例大家可以照着去做填写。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去填写的话呢，也很简单，你将你的地址直接复制下来丢到 ChatGPT，我相信大家应该80-90%都会使用 ChatGPT 吧。你丢到 ChatGPT， 然后呢再将这个画面给截图下来，然后呢也一样丢到 ChatGPT， 然后呢请 ChatGPT 帮你进行填写，它就会帮你填写咯。然后下面你可以看到有一个叫做我的邮寄地址与此不同。如果你的邮寄地址跟你等一下要提交的地址证明文件的地址是不一样的话呢，你可以勾选，这样接下来的话呢，银投证券如果要寄信的话呢，它就会寄到这个邮寄地址。不过呢，现在银投证券基本上都已经1化了，所以说呢，它的通知信基本都是使用 email 去进行通知的哦。Kevin 我自己开户到现在大概有7年的时间，是完全没有收到银投证券任何一封实体信哦。好，下面这边的话呢有电话类型，我们就选择手提电话，然后地区选择台湾，然后如果你的电话是0912345678，你就将0去掉，然后打上886，886的话呢是我们台湾的国码，后面的话呢就是912345678哦。好，接下来这边的话呢是要填写你的个人资料，那个人资料的话呢就要跟你身份证明文件上面相同，你就照实填写上去就可以了。那供养人数的话呢是不包含你自己的人，所以说如果你是只有自己，你养活自己就好了，那就写0。那如果你还有小孩的话呢，那就写上你小孩的数量。 OK， 那税务居住地的话我们就选择台湾，然后纳税识别号我们就选择身份证字号，我们将我们身份证字号填上来就可以了。那下面有一个叫做我有纳税人识别号，这个已经打勾了，你就不用把它给取消掉，因为如果你把它取消掉的话呢，你可能就会被扣征美国人的税咯。好，我们接下来我们再往下滑，那往下滑这边会问你说，那你等一下的身份证明文件你是要用什么东西来证明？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是跟大家讲，台湾人统一使用国民身份证，不要自找麻烦去使用护照，因为护照它是可能会过期的。那如果你过期之后呢，银投证券它每年都会去进行抽查，如果你的身份证明文件是用护照过期了，哇，你之后又要提交一次护照，你护照要去申请一次，就会变得非常的麻烦。但是如果你是使用国民身份证的话呢，你的国民身份证就不会过期啦。就算银投证券之后要叫你再提交一次身份证明文件，你就拿你身份证出来就可以了。好，下面这边的话呢，国民身份证号码就填写上来，然后呢，这边的话呢有问你说你的证件有没有有效期限？好，我们台湾的国民身份证是没有有效期限的，我们就点选否。好，接下来这边的话呢是要问我们的雇佣关系，他想要了解我们自己的一个财务的状况。那大部分的人就是受雇嘛，你这边就填
填写受雇。但是呢，如果你跟 Kevin 一样，我是自雇，我就自己开一家公司，然后呢，我自己经营一些社群媒体，然后呢，自己工作自己赚钱的话呢，你可以填写自雇。但是呢，你自雇的话呢，下面会要求你去填写你的雇佣单位，你就可以填写你自己的品牌 ID。像我之前填写，我是填写 Kevin 投资成长家，然后呢，地址的话呢，我就填写我家的地址，这样子的话呢，也是可以审核成功的哦。这边供大家参考。然后接下来你下面可以看到有一个东西，它是要问你说，你或你的直系亲属是否有在任何的经纪商、投资顾问啊，或者是对冲基金，或者是金融服务公司。那如果你是有的话呢，你就要填写是；那如果你没有的话呢，你就填写否。好，那我这边的话呢是填写否。好，接下来的话呢，这边就填写我们的雇佣关系嘛。好，如果你的雇佣单位是台北市政府，就把它填上来。地址的话呢，也跟我们刚刚填写地址证明文件一样，就依序把它给全部填上来。然后呢，最下面这边业务性质的话呢，就照实填写就可以咯。好，接下来的话呢，这边是财富来源。如果你刚刚填写自雇或者是写受雇的话呢，你的这个工作收入就已经被默认打勾了。那其他的这些财富来源的话呢，你要怎么勾选呢？我过去开户的时候呢，是会全部能勾选就勾选。但是我发现呢，其实美国政府会进行抽查。那抽查这时候呢，你就要提出证明。那如果你提不出来的话呢，你就要重新去修改你自己的财富来源。我觉得这样会变得很麻烦。所以呢，我建议大家，你这边的财富来源就是你真的有什么财富来源就填写什么财富来源，不要碰轰去随便勾选哦。再往下滑，这边有个账户资料。那基础货币的话呢，我一律建议大家就使用美元就好了，因为美元是全球最流通的货币。那如果你使用银透证券，你不是想要交易美股，你可能是想要去交易欧洲的股票啊，或者是澳洲啊，或者是日本的股票，也不用担心因为你美元汇进来之后呢，你可以在 IB 银透证券里面去进行换汇，换成该国的货币，然后呢进行购买该国的股票所以说的话呢，银透证券是真的蛮方便的。好，那下面的话呢就是安全问题。那安全问题总共有3个，大家就自行填写。这3个安全问题就是你之后打电话客服 IB 的电话客服时可能会被询问他要认证你的身份。好，接下来的话呢，这边我们就点击继续。好，那我们点击继续之后呢，你可能会跳出这个画面，就是他会跟你讲说，你的地址可能有问题我们这边无法辨识。像是如果你的地址是在那种乡下啊，像是宜兰的乡下啊，或者是像是罗东的乡下啊，花莲的乡下，这些地址的话呢，可能Google 或者是这个系统无法辨别。谁看哦？但是呢，你就说，我的地址就真的是如此啊，你的身份证后面就是写这样子的话呢，那应该怎么办？不用担心你就点击继续使用本系统，然后交给人工去进行验证就好了。因为它可能是 AI 它无法判断，但是人工就可以判断咯。好，那点击之后呢，你就来到这个画面。这个画面的话呢，就是要去确认你的手机。那这时候呢，应该就会有一个验证码会寄到你的手机当中，你就将这个验证码这个确认码给输入进来就可以了。好，那这边要提醒大家的就是，我发现因为我们自己有一个社团嘛，就是我们的 IB 的中文交流区，里面有非常多的一个朋友跟我讲说，他们最近收不到简讯。那我有去问客服，那客服就表示说呢，大概有10% 的台湾的开户民众在近期好像是收不到简讯所以说呢，他们有提供另外一个可以收到验证码的方式。那这个方式的话呢，我会放在上面的这个连结当中就这个文章当中。如果你在这一步骤你一直没有收到确认码的话呢，你就可以点击我这一篇文章，然后呢，我那篇文章有教大家如何使用其他的方法来收到确认码，这样子你就可以继续开户下去咯。好，那如果你使用另外一个方法验证完成，然后你回到这个画面，你按重整，你就会来到这一个画面。好，那这个画面的话，你就点击提交。好，点击提交，然后你就会来到这个画面。如果你来到这个画面之后呢，它一直卡在这边没有变化，你就往下滑，点击继续就可以了。好，接下来的话呢，这边就会要求我们去配置你的交易账户。那银透证券呢有3种账户类型，一种叫做现金，一种叫做保证金，另外一种叫做投资组合保证金。那我们一般用户呢是使用现金账户或者是保证金账户。好，那投资组合保证金账户是比较高风险的，而且呢它的开户门槛是比较高的，它要几万美金的存款才可以变成投资组合保证金账户。所以我这边的话呢就不做介绍。那现金账户的话呢，它就是顾名思义，就是你有多少钱你可以买多少东西，这就是现金账户。那保证金账户就是你可以使用这个账户去进行融资。那 Kevin 自己投资这么多年下来，我是还没有看到哪一个券商它的融资利率是比银透证券还要低的。那如果你有看过的话呢，欢迎你在下方留言跟大家分享哪一个券商它的融资利率是比银透证券还要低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选择现金账户，因为如果你是一个一般投资人，你没有想要去融资的话呢，就选择现金账户。但是如果你想要融资，或者是你想要使用选择权，你就要选择保证金账户咯。那下面这边的话呢，有一个年度净收入，还有资产净值跟流动资产净值，有这3个选项要进行填写。这边呢主要是银透证券要判断你这一个人的财务画像是如何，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可以依此来判断
接下来你想要申请的这些交易商品，它要不要核可你去使用这些商品？因为有些商品呢，它的风险是比较高的，但是如果你自己的财务状况很差，银透证券就不会让你去使用哦。所以这边的话呢，我建议大家可以填写的一个顺序大概是净资产要大于流动净资产，然后呢再大于年度净收入。那什么是资产净值呢？资产净值就是将你自己所有的资产，像是现金啊、汽车啊、房子啊、土地啊，或是任何投资呢，都是归类为资产。那负债的话呢，就包含像是你的汽车贷款啊、学生贷款啊，或者像是你的信用卡贷款啊，这些的话呢就是负债。这两个相减就是你的净资产。那流动资产净值是什么？就是你的资产净值当中可以轻易的转换成现金的部位，像是你的股票或者是你的现金，就是你的流动资产净值。那年收入就很简单嘛，就是你每年可以赚多少钱。那这边跟大家讲的就是，如果你想要使用选择权，那你这边的话呢，其实是有一个特别的填法。那这特别的填法呢，我们都有分享到我们的 IB 的中文交流区当中。如果你想要使用美股选择权，你可以在我们的社团当中去进行发问哦。那大家也不用担心，这些收入还有资产值也是一样，开户之后都可以进行修改的。好，接下来这边要求你去填写你的投资目标跟你的交易目的。那如果你是想要使用选择权，或者是像是你想要交易一些复杂或杠杆交易所交易产品，就是一些杠杆 ETF 或者是一些反向 ETF 的话呢，你这边就要勾选从活跃交易和投机中盈利，这样子你才可以交易这两个商品哦。好，那接下来下面这边就是我们可以选择我们想要交易的产品。那目前台湾人可以在银透证券上面交易债券、期货、期权、共同基金还有复杂或杠杆交易所交易产品。那之前的话呢是可以交易加密货币，在2023年、2024年的时候，但是2025年之后呢就已经不能交易加密货币了，是比较可惜的。那可能就是因为我们台湾的法规或者是银透证券的一个制度是有更改的，因为我发现其实其他地区的人还是可以使用 IB 银透证券交易加密货币，但是台湾的用户是无法的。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填选股票。那股票的话呢，这边要你填写你的交易经验，还有你每年交易的次数跟你的经验的丰富程度。那这边的话呢，不建议大家显得太菜鸟，因为显得太菜鸟，你有很多商品是不可以使用的。那交易商品的部分，如果你想要添加其他的地区，你就点击添加就可以了。那期权方面的话呢，也是一样，你也可以点击添加。好像是你想要添加美国期权，你就点击，然后点击美国，然后点击保存就可以咯。那美国的期权的策略是有很多种的，那 IB 会依照这些操作的风险呢，来进行一个划分等级，而每个等级呢都有对应的财务画像。所以说，如果你前面的财务画像比较差的话呢，你就不能使用比较高级的期权策略咯。好，接下来我们往下滑，这边有一个货币以及外汇，那这边的话呢是大家都可以使用的，就是我们可以在 IB 银透证券里面去进行兑换其他的国家货币。好，我们这边往下滑，这边有个归管讯息，归管讯息是询问你是不是一个上市公司的大股东，或者是某家公司的一个内部人士。好，这边的话我们就勾选否。好，接下来往下滑，这边可以看到股票收益增强计划。那这个计划是什么呢？就是我们只要参加这个计划， IB 就会将我们手上的股票借给其他的用户，借此来收取利息。那么这些利息的话呢，我们当然也可以分润，所以它变成像是一种被动收入。但是一定要跟大家讲的就是，如果你参与了这个计划，你就这样打勾之后呢，这个计划呢，它的行为是属于一个投资行为， SIPC 是不保障的。这个听起来有点奇怪，这到底是怎么样的不保障？我直接举一个例子给大家，大家就会知道。假设你现在买了苹果公司的股票，现在苹果公司的股价是100块，然后呢你就放在你的账户当中，结果呢 IB 银透证券呢将你的这些股票呢拿去借给其他人，别人借走是要干嘛？当然是要放空嘛。他就做空了你的苹果公司的股票，结果苹果公司的股票呢就从100块钱跌到了剩下10块钱，然后之后呢这些个股票呢就还给我们了嘛。然后我们看到公司的股票呢从100块钱变成10块钱，我们是不是就损失90块了？那这90块钱 SIPC 是不保障的，它的意思就是这样。因为我们这个是一个投资行为哦，那大家也不用担心这些公司的股票你可以随时卖出是不会影响到的。那 Kevin 我自己的话呢，有没有参与这个计划呢？我是有参与这个计划的，因为我觉得呢是没有差的，因为我本来就知道股市是有涨涨跌跌的，只要我买了这些公司的股票呢，它可以持续上涨，其实我是觉得没有关系的。好，下面这边的话呢是有问你是由何种途径得知我们的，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选择横幅广告或者是社交媒体与 YouTube。然后接下来这边我们就点击继续。好，点击继续之后呢，我们就来到 W8 并表格啦。那 W8 并表格就是美国国税局用来识别我们是不是非美国税务居民的正式表格。这个我们一定要填写。我们前面填写的资料呢，就是在填写这个W8 并表格。所以呢，它这边的话呢，就会帮我们自动填进来。那我们确认这些资料就可以了。好，我们就往下滑。好，我们往下滑可以看到这边有个叫做协定优惠资格，它就是问我们，我们这个国家跟美国有没有税务协定？我们台湾跟美国目前在我拍片的当下
是没有税务协定的。好，所以我们这边就要勾选没有，我不能享受美国的税务协定优惠。好，那哪些国家跟美国有税务协定呢？好像是爱尔兰啊，它就有一些税务协定，他们的股息税就会比较低。好，接下来我们再往下滑，那往下滑的话呢，这边是询问我们，你们刚刚填写这些资料，你们都确认都是正确无误的吗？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全部勾选是。好，接下来我们再往下滑，那这边就要填上我们的名字，我们在已接受签名的这个地方，我们将我们的名字给填下来就可以了。那我们就点击继续。好，接下来我们就来到这个阅读以及签署协议的这个页面。这个页面的话呢，也是要确认我们自己的资料。如果你发现资料有误，你就点击小铅笔就可以进行修改了。好，接下来我们往下滑，这边有协议以及披露。那我建议大家这些协议以及披露你都要阅读过。如果你看不懂的话，你可以将这些协议以及披露复制下来，贴到 ChatGPT 当中，请他帮你重点介绍。你就会知道你使用这些平台你应该要注意哪些事项。好，接下来的话往下滑，这边也是一样签上我们的名字就可以了。来到这个界面的话呢，它现在就开始在审核我们的资料，我们点击继续申请，我们就会来到这个界面。好，这个界面的话呢，恭喜大家，我们只要再提交我们的身份证明文件就可以完成咯。好，首先我们点击验证身份。点击下去这边的话呢，我们刚刚讲到，我们台湾人一律使用国民身份证。如果你是其他国家的，你就可以使用护照，然后呢再去搭配上你的银行对账单，或者是你们的水电账单都可以。好，那我这边的话呢，我们就使用国民身份证。那它也是一样问我们有没有有效期限，当然是没有，我们就填写否，然后点击继续。好，点击继续之后呢，我们就来到这个界面。那这界面的话呢，我们就要选择简化验证。那简化验证很重要的一点就是你的身份证，假设你是台湾人，使用身份证来做地址证明文件的话呢，你现在的位置，你的所在地跟你的身份证上面的地址要很接近。这样子的话呢，它就可以用 GPS 来验证你的身份。如果你现在人在美国，你的身份证是在台湾的话呢，你这个简化验证是会失败的。当然这个地址证明的话呢，也不是说你一定要在那一栋房子里面，你可以在那一个区。像我自己在住宜兰，我是在罗东去进行验证，或者是我在台北去进行验证，基本上也是可以的。好，那我们这边的话呢，点击继续。好，点击继续之后，我们就来到这个验证身份这边。他会问我们说，银透证券将会使用 AI 进行快速验证身份，我们要不要同意？好，那我们这边就点击本人同意。好，点击本人同意之后，你就来到这个界面，你就看到 QR code。那我们拿我们手机开始扫描，接下来我们就来到这个画面。手机这边的话呢，就点击开始。点击开始之后呢，他就问我们说，他可不可以使用我们的手机的镜头？他要来拍照。那我们这边的话呢，就点击继续，然后点击允许，允许系统来使用我们的相机。好，那接下来到这边的话，我们就点击继续，他即将要开始拍摄我们的照片。那我们点击继续之后呢，然后这边的话，你可以看到有一段话，它是写说，此网站会使用我们的准确位置，就是它现在也要顺便的去进行地址验证，也就是 GPS 的一个概念。我们这边就点击允许。然后接下来我们就开始拍摄我们的身份证的正面。记得身份证的正面不要有反光，不要被截图截到。这样子的话呢，你是审核不过的。好，那我们就点击拍照。好，拍完正面之后呢，也是一样翻过来拍背面。好，这样子我们就拍摄完成了。这边我们就点击继续就可以了。然后你就看到完美，我们的扫描非常的成功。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要开始拍我们自己的脸部的照片了。这边我们就点击继续，然后呢，它就会开始叫我们去进行自拍。那我们就将我们的脸放进来就可以了。好，接下来的话呢，我们就点击拍摄，然后这样子就完成咯。好，完成之后呢，你可以看到它下面写说身份以及地址审核正在进行中。而且你完成这个步骤之后，你可以看到上面这边有写恭喜你的账户已经获得新客送股。这样子的话呢，你这个账户就是有这个资格可以领取这个奖励就是推荐朋友的奖励。好，那如果你发现你没有这个段话的话怎么办？你就重整这个画面它应该就会出现了。那如果你重整了之后还是没有怎么办？那你就要确认你一开始到底有没有使用到我们推荐朋友的连结咯。那如果你想要快速的进行审核的话，就是你已经很急了，迫不及待的想要开始投资了。那这边的话呢，我给大家一个技巧，就是你可以先去创建存款通知。我自己开户下来，我们往往开户的速度会更快，通常可以在2-3天内就可以完成咯。那这个创建存款通知的概念就像是你跟银透证券讲，我已经迫不及待的想要将钱存进来开始投资了，请你帮我快速的审核。差不多就是这个概念，这样子的话你的审核速度就会更加的快速咯。好，那接下来我们来进行入金教学。好，那我们点击创建存款通知，我们就会来到这个界面。那如果你不是从创建存款通知这个地方进来，你是直接从 IB 的官网进来的话呢，那你的入金的地方在哪里呢？你的入金的地方就在左下角这边。你只要登录进来，你来到这个主画面，你在左下角这边点击存款，然后呢点击这个使用新的存款方式，你把它点击下来，你也是一样就会来到这一个画面咯。那
那我们来到这个画面之后呢，我们左上角这边我们就选择美元，因为美元是最通用的一个国际货币，所以我们建议大家就是使用美元来出入金，我是觉得最方便的。然后下面这边的话呢，就从银行电汇当中呢去点击获取指令。那这获取指令的一个概念就是呢，我们要先在银透证券呢去创建一个指令，跟银透证券讲说，我们现在要入金一笔钱进来咯，通知银透证券。接下来呢，我们再从我们台湾或者是其他地方呢汇款进去，这样子银透证券才会收这一笔钱。这就是银透证券它入金的一个逻辑。好，我们点击获取指令进来之后呢，它就会来到这个画面。那这个画面要怎么填写呢？首先呢，上面的保存银行讯息这边我们就点击4，因为我们只要点击4，我们现在填写完之后呢，我们就可以用同样的指令来进行入金，我们只要修改金额就可以了。那我们就不用说每一次入金都要重新再填一次。好，下面这边的一个汇出机构呢，就填写你自己汇出银行的 SWIFT code。那 SWIFT code 就是每一家银行它的身份证，如果你不知道的话呢，你就直接去打XXX银行 SWIFT code，上 Google 去搜寻，你就可以找到了。那下面这边账户号码就是你这家银行的账户号码，你就直接把它给填上来。那下面这边的话呢，就会自动带出了。好，那这边的话，他问你说你的银行或者金融机构是否位于中国香港或中国大陆，那我这边的话呢就填写否。那如果是的话呢，你就勾是。不过如果你勾是的话呢，你这家银行要入金到银透证券可能会比较困难，因为中国它是有进行一些外汇管制的。好，下面这边的话呢，要问你要存多少钱，这边的话你就照实填写就可以了。那这边要提醒大家的就是呢，保证金账户呢，如果你要开启融资功能，是最少需要$2000在账户当中好，所以这边大家要记住。好，接下来我们往下滑，可以点击这个获取电汇指令。好，我们点击下去之后呢，就会来到这个银行电汇说明。好，那这边的话，他就跟你讲说，你的电汇的资讯就是这一些。好，在左边这边，那右边的话呢，就是我把星光银行的电汇单，我就把它给放上来。好，那我教大家要如何填写。好，如果你不知道怎么填写的，其实也可以，你直接把它全部复制下来。好，左边的这个银行电汇说明，你把它截图，还有你自己银行的电汇单，你也把它截图，一次全部传到ChatGPT， 也就是 AI 嘛，你请它帮你填写，AI 也会帮你填写好，那如果你不会使用 AI 的话呢，我这边就一步一步教大家怎么填写。好，首先收款银行名称在哪里呢？就是在左边这边，A 就是 US Bank N.A 就是我们的收款银行名称。我要跟大家讲的就是每一个人的收款银行都会不一样你不要照抄但是呢，相对位置是一样的所以说呢，大家可以把这个位置的你的银行就直接把它移到收款银行名称。那接下来的话呢，是收款银行地址就是 B， 也是在左边这边，我们把它给填进来。那代码的部分就是这个收款银行它的代码，那我们就是把它给填进来，就是 C 的部分。那这个收款银行就是我们汇款，我们从我们台湾的银行汇款到这个美国的银行。那这美国银行的收款人是谁呢？大家猜猜看，这收款人是谁？答案是银透证券不是我们自己所以你这边不要写收款人的名称，就写着自己的名字，像是黄晓明啊因为我们这个电汇逻辑的话呢，就是银透证券在这一家银行当中他开了一个银行的账户，那我们的投资人就将钱汇到这个投资账户当中，汇进去之后呢，银透证券要怎么样看这笔钱是要给哪一个投资人，他就会去看复yen所以最后的话呢，我们复yen是非常重要的我们等一下会跟大家讲复yen要怎么填写。好，收款人名称的话呢，就是 D， 我们把它给填上来。那接下来的话呢，就是收款人的账户号码，就是1，我们把它给填上来。然后呢，接下来是收款人的地址，我们也把它给依序填上来，就是 F。那最后就是复yen复yen就是在我们左下角这边跟右下角的 G， 就是把它给填上来。复yen就是你的账户号码，你的银透证券的账户号码跟你的英文的名字，就是你的复yen记得你的汇款单就是你的这家银行它的外币账户的名称，就是你自己的名字嘛，跟你的银透证券的名字要一样这样子的话呢，你的钱才汇得进去，因为它要防止你去洗钱，所以你的名字呢绝对不能写错如果你写错的话呢，你的钱是会被退回来的。好，最后的话呢，它的一个汇款地区国别就是 USA。好，这样子填写的话呢，你的汇款单就填写完毕了，你就可以汇款成功咯。好，那如果你在这个开户的过程当中，你遇到了其他的疑问，你无法解答的，欢迎你加入我们的 IB 中文交流区，或者是你可以在这部影片的下方进行留言哦。好，那最后祝大家顺利投资全世界，提早实现财务自由。好，我是不随的股市真心分享价值的 Kevin。如果你觉得这期影片对你有帮助，不要忘了点个赞再走。Kevin 持续输出不易 ，Kevin 非常需要你的支持。我们下期影片见，拜拜。流动净值。那流动资产净值是什么？那流动资产净值就是你的资产。那流动资产净值是什么？流动资产净值